飞的，地上跑的，很多褶儿，我已经手软了。太重了，医疗上呢确实有很好的作用，样貌各异，却有着神奇的功效。活血化瘀、破瘀消增。这么小的一条小虫子，但是能治脑瘤那么大的病。通过这种毒性药物的作用，激活我们自身的免疫功能。养生堂特邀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肿瘤血液科主任医师李忠教授为您带来《虫药总动员》。各位好，您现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由北京同仁堂独家冠名播出的养生堂节目，我是月月。首先呢，掌声欢迎今天做客养生堂的嘉宾。我们欢迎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肿瘤血液科主任医师李忠教授，欢迎您。李忠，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肿瘤血液科主任医师、教授、博士生导师，中华中医药学会肿瘤分会副主任委员。这一个系列都在讲虫药，每天呢介绍几种虫药。今天我们要说的，听说是重量级的虫药。对啊，当然在今天讲虫药之前啊，我们再给大家讲一个故事。这故事讲的是什么呢？它是讲战国时期啊，春秋战国时期，我们都知道这个是一个战乱的年代。楚怀王手下有一名大将叫项伯，他是常年在外征战啊。这一天呢，他这个征战到了盱眙，就现在的江苏淮安一带的时候，他的这个士兵和战马得了一种疾病，这种疾病是什么呢？咳嗽、喘息不止，就连他自己的这个宝马呀、战马宝龙驹也未能幸免于难。他当时呢就请了所有军中的这个医生，因为当时部队打仗啊都带有军医来会诊。到底怎么治才能把这个病治好？人喘马也喘，马也喘，人也喘，所以这个当时的所有的军医都无良策。他自己的战马呢也病入了膏肓。当时有人建议说：“你干脆把马杀了吧，反正现在这个军粮比较紧张，把马杀了以解这个军粮之急。”他当时想，我这个战马跟着我南征北战啊，战绩辉煌，舍不得杀，就把它放归山野。那么几个月以后呢，项将军呢到一个新扎的营地视察，发现呢这个地方的这个士兵和战马呢也同样得了这样的病，战斗力就锐减。你想当时打仗是靠人呐，靠人靠马匹啊。那么如果没有这些呢，打仗不可能胜。但是这次呢非常焦急的时候呢，他听见了一声熟悉的战马的嘶鸣声，赶紧走出自己的大帐，一看，哎呦！他自己的战马又回来了，老马识途，又找回主人来了。又找回主人。他说，当时的时候已经奄奄一息的战马，如此神采奕奕又回到了主人身旁，那他就非常的惊讶。这个马非常理解主人的意思啊，就让这个项将军这个骑上马背，然后随着就是向远处的这个山林啊奔去。项将军手下呢也随之而去，去到山里面呢，找到了一种草。这个马就开始吃这个草，其他的战马一看呢，也纷纷效仿，奇迹就发生了，这个咳嗽止住了，所有的战马呢，就像换了一个新样子一样，又精神抖擞起来了。所以这士兵赶紧把这种植物呢，采回了这个大帐，然后分给这些患病的战士，吃完了以后，咳嗽、喘息也都好了。所以当时的时候呢，好了以后，战斗力就增强了。那么就所向披靡，逐鹿中原。那么当时的楚怀王为了纪念这种救命的草，钦定它为野马锥。那么当地的这个老百姓啊，知道这个传奇的故事和传奇的疗效以后咳嗽喘的时候也都采用这个草来治病，那么也收到了很好的效果。野马锥的故事很精彩。对，这个一种草能够治好马的咳喘，把人的咳喘也给治好了，也治好了。精彩倒是很精彩，但是，李主任，我们讲的是虫药。对啊。这野马锥不是植物吗？但是我们想想，这个虽然野马锥是植物啊，但它治疗的是什么病呢？咳喘。对，咳嗽喘息。实际上现在的咳喘呢是一种常见病，多发病，可能大家都有这个经历，尤其秋冬季节啊，咳嗽的病人多，而且每年反复咳嗽的病人也就这个季节很多。
所以我们讲咳嗽、咳痰、喘息，那么这主要症状就是这些。那么中医里是什么呢？中医里它就是一个咳喘病，就是将咳嗽、哮症、喘症联合在一起，简称为一个咳喘病。那么相当于我们现在的大家知道急慢性的支气管炎、支气管哮喘、过敏性哮喘，还有这个我们所说的慢性阻塞性肺病这一类的，就是慢阻肺、肺气肿这类，还有肺癌，都是属于这个咳喘病的范围之内。那么这种咳喘病，我们知道，反复每年咳嗽，反复发作，对人身体伤害很大。那么可以导致人体我们免疫功能的下降，导致我们机体的这种免疫力啊，或者是生活质量都会下降。那么由于你的免疫力下降，体质减弱，那么加上外界的因素反复刺激，它形成了恶性循环。那么特别是老年人，他如果不喘了、不咳了，他觉得非常幸福，基本上年年都咳喘，所以就有的人是10几年、20年的这种咳喘的这种病史。所以对于他的生活质量影响是非常大的。是，好多人说了，咳喘不是什么大事儿，咳嗽2下或者这个季节过了，我就自然康复了。喘的话，也就是坐下来休息一会儿。但是咳喘的危害绝不仅止于此。我们来看大屏幕。现在我们国家有8000万咳喘患者，那非常多的。就是符合刚才您所有的描述。对对对，就是咳嗽、咳痰、喘息。那么以咳痰喘为主症的，那么有8000万。大家可能看这个数字非常大的，每年约有300万人死于咳喘性疾病，500万人因咳喘呢而致残，丧失劳动力。你想这个人老这个咳嗽喘动不了，他如何干活？没有办法干活，所以他这个导致他的丧失了他的劳动力。那么很多人就吃低保了，没法干活了，老是老慢支、喘症。我们在临床上经常碰到这类的病人，他年年都咳喘。他根本就没有办法去正常的工作，所以这个里头是非常巨大的一个比例。而且过去我们讲咳喘病呢都是老年人，但一谈到咳喘病说，哎，那肯定是老人嘛，容易得这个。但是现在咳喘病不是，现在咳喘逐步向年轻人发展。那么特别是我们说慢性支气管炎啊、过敏性哮喘啊，还有像肺癌，也在向青年群体。过去说得癌症的一定是老人了，说我们过去说50而这个正气衰，那么这时候50岁以上的人容易得这种肺癌，但是现在不是了，现在的肺癌逐步发病率趋向年轻化。我在临床上看到最年轻的20几岁，肺癌吗？肺癌，所以现在的肺癌的比率也发生了这个巨大的变化。所以我们说咳喘啊，不是小病，虽然咳喘可能当时作为一个症状或者作为一个我们是中医的病名来说，它并不是一个小的病，一定要注意，大家也提高警惕。从咳嗽治起，那么你只要控制好了咳嗽，不要每年都去咳，那么可能你的在未来的生活中呢，你就避免了这种疾病的发生。所以一定要注意的这一点。那如果是久咳、咳喘一直不太重视的话，它会导致肺癌吗？这个反复的咳嗽啊，它如果肺功能受到损伤，支气管也会受到损伤，那么也可能跟肺癌本身也有一定联系。我们说，大部分肺癌的病人，你追求他的这个病史，他都有慢性咳喘的病史。是，就是支气管会受到损伤，而且是这个经年累月的不断的创伤，不断的修复。对，就反复的损伤。从中医讲的话，你就是由于这种反复的咳嗽，导致了我们的肺的功能失调了，那么痰瘀都主持于肺。那么就形成了肿块，日久就形成肿块，然后形成了癌症。所以临床上一定要多注意，就是说我们有咳喘的病人、有咳嗽的症状的病人时候，一定要及早的就医，及早的把根儿治了，不让他留下这种咳嗽的这种病根儿。所以我们今天讲这个虫药呢，跟这个咳喘就有一定的关系。它其实也有一个故事。那么我们都知道宋太祖赵匡胤。当时登基的时候，得了一种病，带状疱疹，就是现在的带状疱疹。免疫系统疾病。我们那时候我们叫做这个蚕腰龙，老百姓叫蚕腰龙。缠一圈缠一圈死了。各个大泡都是非常疼，而且疼痛难忍。得了这个病，同时呢，这个宋太祖还有一个毛病，哮喘。他这种哮喘呢，他没有办法，又有哮喘，又有蚕腰龙。完了以后呢，就请了宫中的太医来治疗。宫中的太医
想了很多办法，都没有效果。太医治不好皇帝的病是要遭大罪的，所以皇帝的一怒之下呢，把他们全部给关起来了。说这群太医太笨了，连这个病都治不好，就关起来。但其中一个太医呢，就想到了一个人，他是洛阳的一个开药铺的一个先生，外号活动斌，说他善于治疗皮肤病。活动斌啊，活动斌，就是吕洞宾嘛，他活的吕洞宾就叫活动斌。那么他善于治疗这个皮肤病。那么把他请来，就赶紧给皇上写个奏章，推荐他来。这个活动斌来了以后呢，这一看皇上这个腰上这个全是大泡，跟珍珠似的，这种带状疱疹可能很多观众都得过，非常疼。那个真的缠一圈儿，对，人就会没命吗？不会没命，但是非常疼，疼痛难忍。有时候这个泡虽然睡下去了，现在要遗留的神经疼，那么也非常难受。所以这个病呢，看似不是大病，但是呢，实际上是非常痛苦的一件事。免疫功能低下都容易得。那么这个活动斌呢，看了一下这个太祖这个病，说你这个病好吧？太祖当时非常惊讶，说我这么多宫中的名医都治不好病，你怎么能说这个病好办呢？而且那些被关起来的太医对情何以堪啊！一个民间的医生说好办，对啊，他们束手无策。所以他就，但是活动斌一看出太祖的态度来了，不信任他，他说我愿意保证，如果我治不好你的病，你可以把我砍头杀了；如果我治好你的病呢，你把那些被关押起来的这些太医你给放了出来。这个太祖想一想，好吧，如果你能够把我的病治好，我就把他们全部放了。那么这活动斌呢，就到了宫殿外面，取出了药盒，拿了几个虫子，用这个白糖啊，就是蜂糖，给它化了，分成2个盘子。拿着其中一个盘子呢，蘸汁给这个太祖啊抹的这个疱疹的位置。抹完了以后，太祖顿时感觉疼痛减轻，而且局部呢非常的清凉，很舒服。然后呢，他又把另外一盘呢让太祖给口服。那太祖说：“你这什么药啊？既可以内服，又可以外用。”他当时的时候，这个活动斌呢就非常聪明啊，他当时机智的想了想，哎，这个太祖是不是有疑问啊？而且这种药物我要给他说出实情来，他会治我罪啊！你说拿一个虫子给我来吃又抹，这是大不敬的事情啊！他马上说到了，说这个皇上啊乃真龙天子，民间俗药岂能治？就说民间的这个药物根本就治不了你这病，我这个药啊是以龙补龙啊。以龙补龙。以龙补龙，他说他这个药是以龙补龙，就是用这个龙来补这个皇上这个真龙。这个皇上一听，这个好啊，这个我这个是真龙天子，我就得用这个农药来补啊，所以以龙补龙，非常高兴。那么就把这个药喝下去了。喝下去以后，奇迹就发生了。几天以后，不仅咳喘止住了，他有哮喘的毛病，不但这个哮喘也止住了，疱疹呢也消退了。那么这个疼痛也缓解了，太祖呢又可以上朝了。这活动斌呢，因为治疗好太祖的这个疑难杂症，从此呢也是荣华富贵啊享尽。我们所说的这个东西呢，它虫类药物中有这么一类虫子，它能够治疗咳喘的疾病。我发现哈，在古时候给皇帝治病，不仅需要医术高明，口才得好，得会说以龙补龙，拿一个虫子就说是以龙补龙了。这虫药到底是什么呢？这龙长什么样呢？把我们这几期节目当中一直贯穿的装各种各样虫药的小盒子拿上来。这里面有龙，对吧？对，有龙。以龙补龙。对，皇帝的病是这个治好的。他治好的。带状疱疹也管，然后咳喘也管。刚才哪位阿姨咳得最厉害？您跟我一块儿看看。对，就是您啊！来，我们到台上来。阿姨您辛苦了，咳了一早上了，真是。来。咳嗽啊！本来我不咳嗽。本来不咳嗽啊？怎么也忽然间就咳嗽起来？一说咳嗽我就咳嗽来了。怎么那么听话呢？大夫一说咳嗽不好，您就开始咳嗽。本来没事吧？啊，我没感冒，也没咳嗽。每年冬天也都不咳是吧？不咳嗽。就是今年冬天的今天开始咳嗽的。
这时候是精神作用嘛？我觉得也是，咱身体挺好的。是。那这样，您帮我看看，因为我胆儿小。嗯。我打开之后呢，您帮我形容长什么样子，让大伙儿猜好不好？好好好。首先，这个虫子应该是死的吧？是的，是的。好。这是药用的，所以都是经过炮制了的。来吧，您开吧。啊。看着阿姨像是买一种花椒大料的这个眼神儿。这是什么东西啊？这是一个皮，什么剥掉的皮，蛇皮吧？蛇皮啊，就您觉得这是蛇身上剥下来的？像啊，可以闻闻，应该不怎么好闻。中药味儿，中药味儿啊？啊，没什么怪味儿，是不是？没有。这怎么像树根儿啊？像蚯蚓嘛？像蚯蚓啊？您确定吗？像蚯蚓。大家看看，是什么？蛇皮。蛇皮。大家还是坚持是蛇皮。嗯。您觉得呢？我觉得像那个蛇皮。那个好，您最后不改了是吧？啊。您要是答对了，我可送您一块呢。啊。好啊。好，那一会儿我就不咳嗽了。真的吗？那这样吧，甭管您答的对不对，我先送您一片儿。好吧，您拿回去仔细研究一下，来，掌声感谢一下这位阿姨哈，希望能够治好您的咳嗽。这个大家说是蛇皮，这个蛇跟龙吧，在体态上是挺像的，但是这个片儿是很薄很小的。这是干的，感觉这个有点小啊。对，蛇哪有这么纤细的身材啊？蚯蚓皮、地龙、蚯蚓，来，李忠主任，大家还是非常有观察力的。对，实际上这个呢，就是学名叫做这个蚯蚓啊。实际上我们大家通常叫地龙，所以我们刚才说以龙补龙嘛，就用这个来补我们那个真龙天子的这个身体。以前好像这个喜欢钓鱼的人还拿这个蚯蚓来做鱼饵来钓鱼。问一下李忠主任，既然这以龙补龙哈，为什么蚯蚓能够起到平喘的效果呢？地龙入药呢，大概有2000多年的历史。那么《神农本草经》里头呢，就有这个蚯蚓的这个入药的记载。那么欧洲人大概在14世纪的时候，在百科全书里呢，也有这个关于蚯蚓的记载。它是蚯蚓粉，它是把蚯蚓晒干以后磨粉，加面包，治疗什么呢？治疗胆石症和黄疸。这个欧洲人是这么做。另外呢，把蚯蚓粉呢加玫瑰花油，来治疗这个脱发。脱发啊，就是斑脱那个脱发。玫瑰花的精油再加上这个蚯蚓粉，这在欧洲在14世纪的时候他们来使用的。那么传统的中医里面呢，对于蚯蚓呢有着非常广泛的认识。那么蚯蚓它实际上我们说地龙，它只有清热平喘，那么清肝息风、活血通络，这个清热利尿的作用。它为什么能够治疗这个咳喘疾病呢？它从中医讲，它本身就是清肺平喘的，治疗这个热症、痰热引起的咳喘有很好的作用。从现代的药理上来讲呢，它本身它对支气管啊有缓慢而持久的这个扩张作用。所以呢，我们想支气管哮喘、喘息是由什么支气管痉挛引起的？而蚯蚓地龙的作用呢，恰恰是呢缓解了支气管的痉挛。所以呢，它对于这个咳嗽、咳喘，那么有很好的这个作用。明白了，我们想问一下，在中医看来，这个咳喘的产生原因是什么呢？我们都知道咳喘肯定跟我们肺跟气管有关系啊。大家这个从这个表面上认识，都跟肺都跟气管有关系。中医认为肺呢为华盖，为什么为华盖？最上面，那么它是这个跟外界通的交通的，直接用来这个物质交换，呼吸的这个空气的交换。所以肺主气，主宣发肃降。如果它不能正常的宣发，不能正常的肃降，这人就出现了咳嗽。但如果我们外邪气息，那或者是由于自身脏腑功能失调的以后，我们都可以导致肺的功能失常。那么肺失宣肃以后呢，就会引起咳嗽，严重的引起喘。所以
这个我们从表面上看，咳喘与肺有关系。那么我们接触一带深层的含义，中医认为五脏皆令人咳，就是说五脏六腑都可以导致人的咳嗽，非独肺也。说的是什么因素呢？就是由于脏腑功能的失调，那么引起的这种咳嗽，并不是单纯的肺的这种咳嗽。你假如说我们脾胃功能失调，脾是干嘛的？脾是主运化的、水湿的，所以过去有一句话叫“肺为除痰之器，脾为生痰之源”。那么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脾生出来的运化不了，形成的这种代谢的产物痰湿，存到哪儿去？存到肺上去了。那么这时候呢就出现问题了，痰呢随气生，那么气升上去，痰就升下来，那么气呢又因痰阻，那么我们正常的呼吸运动呢，由于痰的阻塞呢失常了，所以就导致痰气相交，那么引起了肺的功能的失常，那么这时候呢就咳喘加重，所以我们一般认为咳嗽与肺脾肾三脏呢关系都非常的密切，所以我们治咳嗽不是单纯治肺啊，所以我们就用这个宣肺止咳就能治咳嗽，治不了。我们可能调整了脏腑的功能，调整了肺，调整了这个肝，调整了脾，调整了这个肾，才能很好的治疗这种肺的咳喘病。那也就是说，这个地龙、蚯蚓是说各个脏腑它都有调节作用吗？那么我们这个蚯蚓这个非常有意思，地龙，那么它是咸寒入什么呢？入肺、肝、脾、膀胱经。所以我们说能入肺、肝、脾、膀胱经，它本身能够清肝息风，又能够清肺化痰，所以治好它对于这个肝脾两脏都有很好的作用。我们有一种咳嗽，我们认为它就是一个木火伐金，就是由于肝火太旺，那么侵犯了这个肺经以后引起的咳嗽，咳喘比较急，那么人也比较烦躁，这种情况下，我们用这个地龙就是非常好的。它能够清肝、清肺、平喘，那么跟它的药味归经呢有一定的这种关系，所以我们说，地龙呢本身不是单纯作用于一个脏器，虽然说现代药理学研究证明它作用于支气管，那么我们从传统的中医认为呢，其实它作用于肺、肝、脾、膀胱经，所以它的作用呢是非常的全面的，所以我们在临床上呢也经常在使用的地龙。没想到哈，这么小的虫子管那么多事儿，在临床当中怎么用这个地龙呢？这个地龙我们在临床上我们可以做汤剂啊，也可以磨粉。但是在使用地龙的时候呢，要注意，过去古书里有一句话叫做“入药益大而白颈，视其老者有力”。什么叫白颈啊？就是说这个有脖子那儿是白的，它是白颈嘛。就是说它这个生长的年限比较长，那个地龙抓过来以后，你可以看有那个脖子那是白的，它这个年限比较长。就像人长白头发，蚯蚓岁数大了，脖子是白的，岁数比较大，这个就是这样。还有一个呢叫路上踏杀者，名千人踏，就是说在路上，这个蚯蚓走过这个被人踏死了以后，在路上那么入药更良啊！这是从这个古代的这个认为，被踩扁的，踩扁的那个效果更好，所以叫千人踏。那么古书里认为它是清热、平肝、息风、平喘。这个想起来有点滑稽哈。首先找岁数大的、白脖子的，再找被踩成饼的，然后再拿小棍儿撬起来，然后再入药。这为什么呢？踩成饼好在哪儿呢？还要千人踏。对啊，它所以叫千人踏，又名千人踏。叫地龙呢，还有一个别名叫千人踏。哦，它还叫千人踏。对。这听起来觉得有点悲惨。就有点觉得奇怪。对呀。觉得很纳闷，为什么要是这样呢？那踏完不就这样了吗？变成片儿了。是一个干瘪的嘛。通过千人来踩的，干燥的这种保持原性的这种地龙，效果更好。实际上，在我们在古书里是这么认识的。那么当然，其这个白颈呢，它是由于它这个岁数大了。我们说这个生长时间，中药有一个问题，就是生长的时间越长，它可能就是效力更强。这就是古人的一种经验认为。当然，目前也没有人去研究啊，说我把这个白颈的和那个不是白颈的对照一下，看哪个效果更好。或者我把这个千人踏的和自然晒干对比一下，哪个更好？没有这个。但是我们说中国的传统文化里头有些传统的这个方法，那么这种方法呢是值得借鉴的，它是一种经验，
可能并不见得要说出很多的道理来，但是呢，确实呢是有效的。这是一种方法。估计这个千人榻的结果就是把这个蚯蚓踏成这样，跟现在的这个晾干啊，把它这个晒干以后抛开，应该是差不多的制作工艺。是一样的啊。这个我们一看是干瘪的蚯蚓，跟那个千人榻实际上是一样的。李主任，你看现在这个季节，寒喘的人比较多，就是气温变低了，天凉了，咳喘的人特别多。有没有这方面用到地龙的经验方，跟我们分享一下？实际上，我们所说的治疗这种慢性喘息性的这个疾病啊，这个，有一个当代的医家张振夏先生呢，就是长期使用地龙，那么他有一个外号叫张地龙。张地龙他就是因为太善于用地龙，不仅治疗哮喘病，治疗其他的10几种疾病呢，他都使用地龙。所以他有一个这个治疗这个慢性的咳喘病的一个配方。那么这个配方呢，就是以这个地龙、紫河车、乌贼骨3个药为主方，那么按3:4:5的比例，那么磨成粉，每日2次，每次3克。那么对于缓解症状、控制这个复发呢，有一定的好处。当然，我们所说的主要是这种慢性的咳喘性疾病。那么对于一些急性发作期的病人呢，我们一定要及时到医院去就诊，不要说是我说这个配方以后，大家说了以后。我急性发作，我也在家吃这个千万不能耽误病情。我们对于慢性咳喘，那么对于预防发作，或者是提高免疫功能、提高自身的这种抗病能力，减少它的发作次数，这是有效的，而且是通过临床证明呢是有益的。但是我们说这个咳喘病急性发作期咳的是气喘不上来了，你还去赶紧配方吃，这个来不及，所以必须赶紧到医院找医生去就诊。那么平时呢，我们再用药物去调整、扶正固本，调整我们的身体状态，这样呢就能够收到很好的效果，我们就可以来年有可能就不咳嗽了，就不犯了。所以我们经常有这个冬病夏治、夏病冬治这么一个概念，就是因为我们要防患于未然，就是防病在先，不要真正的我们得了病，我们都已经喘的已经气上不来了，我们再去看病，这就是错过了很多的良机。所以就是说，我们没有得病之前，我们就要去治疗疾病。那么这才是我们这个治未病的一个思想。中医讲究治未病，不治已病而治未病。那么这是说，并不是说我们得了病我们才去治疗，我们一定要在他没得病之前，这个才去治疗。这就是跟我们说，渴而助井，斗而助衰。当你口渴的时候，你想起我去挖井，那不就晚了吗？等你这个打仗了，我才去修兵器，那也就太晚了。我们不要等到这时候，我们要提前预防。实际上，我们作为一个预防保健的是非常的有意义。既可以预防，同时可以在这个哮喘比较平稳的阶段，用来继续平稳您的病情，都可以用到这个方子。地龙我们都认识了，后2种请李主任再给我们介绍一下。海瓢消呢，又叫乌贼骨，俗称乌贼骨，它本身也可以这个收敛止咳，那么止血。那么我经常过去使用呢，像海瓢消和白鸡粉治疗这种慢性的胃炎啊，合在一起，它有收摄的作用。那么所以这几个药，地龙、紫河车、海瓢消配合在一起呢，能够清肺平喘，那么扶正，那么能够起到一个很好的这种扶正驱邪的这么一个目的。地龙以龙补龙，我合理联想一下哈。其实生活当中还有好多带龙字儿的药，是不是都跟皇帝有关呢？实际上我们想啊，中华民族就是龙的传人啊，所以很多物品呢都跟龙有关系。其实药物也是一样的，当然地龙是跟皇帝治病有关。那么我们像龙眼肉呢？龙眼肉、桂圆肉。龙眼肉它并不是跟皇帝治病有关系，是因为它长得像龙眼。所以外形像龙眼，所以我们也认为它是这个跟龙有关系的。那么，所以我们这是其实对于龙啊，它是一个传统的文化认识。这种文化的深层面呢，就是说体现了中华民族对龙的一种崇敬和一种崇拜。所以把一些很多有效果的这个药物，很多有特殊功效的东西呢，都以龙字来命名。那么刚才说的地龙、龙眼肉、龙胆草。这些实际上都是一些以龙为名的一些药物。龙胆草是怎么来的呢？龙胆草这个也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故事啊，就是过去它是跟皇帝的女儿治病有关系的，
当然也跟皇家有一定的关系。所以龙胆草现在当然我们主要是以清肝泻火吧，龙胆泻肝丸啊之类的都是以龙胆草为主体来用的。您既然提到了这个龙胆泻肝丸，跟大家说一说吧，什么人适合吃这个药呢？龙胆泻肝丸我们是所说的，这目前大家经常有这个，可能观众都熟悉，说上火了我就吃点龙胆泻肝丸，实际上不是说它主要是肝火旺引起的，但是这个肝火旺，爱发脾气，爱发脾气急。那么由于这个实火所导致的，那么我们可以龙胆泻肝丸，但是这个药量不要服太多了，有人服用以后呢也会出现一些副作用，所以我们用中药的时候也是要在医生指导下去合理的使用，不要说我们自己想起来我就吃这个药，有时候呢不能起得好的作用，反而起得坏的作用。那我原来有一个病人也是这样的，他是当时是一个肿瘤病人，反复化疗以后身体非常的虚弱。但是呢，他就是感觉自己上火了，实际上他那是虚火。回家就吃这个龙胆泻肝，什么牛黄清火，就这一类的这种中药，吃下去以后就腹泻不止。为什么？体质脾胃本来就损伤了，他再吃了这些药物，无形之中加重了这个化学药物，就化疗药物的这种毒胃肠道反应，所以拉得一塌糊涂。我最后来我这看病说，这几天拉得不得了，你这个怎么办？我说你到底吃什么药了？一问，他吃了这些药，他说我上火，我感觉到火大。实际上它不是真正的实火，它是一种虚火。我们所说的真正的实火，一定是烦躁啊、口舌生疮啊，或者口中有异味啊、腹胀满啊，这种舌苔是黄厚腻，就这种类型的病人呢，我们可以适当的选择一些泻火的药物。但是呢，也要中病彻治，不能一下子就说我们吃很多，吃很多就会损伤我们脾胃。我们都知道苦寒败胃，我们的胃是什么呢？中医讲的有胃气则生，无胃气则亡。如果把我们的肠胃损伤了，你这个病人就没有生存的空间了。所以我们一定要保护好我们肠胃，在使用药物的时候呢，也是这样的，不要这个盲目的去说人家说这个药好，我就盲目的去吃这药，一定要注意的调护我们的肠胃。所以说吃药还是要咨询医生哈，不能自己拿主意。那吃这个地龙呢？地龙是不是有什么禁忌呢？比如说什么人可以吃，什么人不能吃呢？地龙我们说它是咸寒的，它是一种寒性药物，所以对于脾胃阳虚，我们本来就腹泻的病人，我们使用地龙的时候就要注意。我们如果这个病人非得要使用这个药物，我们要配合调护脾胃、养正的药物来保护我们的这个肠胃功能。这样呢，既发挥了地龙的本身的有效的作用，又能够避免它的副作用。所以，对于脾胃虚寒的人，对于这个寒性这个哮喘的人、寒性喘症的人，那么对于这个我们所说的本身就是由于血虚啊，或者是由于这个阳虚啊这些人导致的疾病的病人，我们最好不要用地龙，或者是在医生指导下去合理的配伍中药来使用地龙。所以地龙有一个叫非实热症不要用，如果实在要使用，那么也是要有经验的大夫的这个指导下，那么我们合理使用，那能够既用其效，又去其寒性，减轻了它的副作用，那么达到治病的目的。刚才我们看的那个经验方治疗咳喘的经验方，指的也是热性的咳喘，对不对？这个咳喘呢，我们配方大家可以看到，它是一个扶正和驱邪相结合的，同时进行的，同时进行的。所以刚才我们说，这个地龙、紫河车、乌腿骨，那么这个药性大家可以看，基本是非常平和的。明白了。这样我们是用中药的药性互相这个搭配，那么是取其用而去其性，去其寒性，那么达到治疗的目的。像中医治疗，中医用药，用药如用兵嘛，你怎样排兵布阵，把它给布到一个很好的位置，它就发挥作用。你假比如说我本来一个寒性寒喘的病人，我不仅用了地龙，我还用了一大堆清热解毒的药物、清热平喘的药物，那你说这个病人会出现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呢？寒上加寒，对，雪上加霜嘛。不仅不好，反而病情更加严重。这个实际上我原来治疗有一个病人也是这样的，这个咳喘，他是一次感冒以后就咳喘，咳了40多天就没有好，中西药都用了。当然我发现了有一点，
后来他找我看的时候，我一看这个处方的时候，大多数人处方的时候都是以寒性药为主，以清热、宣肺、止咳、平喘为主。哎，我一看这处方，我一看他这个舌脉和他的症状，不属于这个范围之内，所以我改了一个方，我以这个过敏间加上我们这个上次提的《医学中参析录》有个张锡纯，他的一个方生者正气汤，以调脾胃，那么疏肝调脾胃为主，治疗咳嗽。1周以后，这病人不咳嗽了，所以他就非常高兴。所以我们在这个里头是一定要注意到使用的一些原则，不要因寒而用寒，那么也不是因热用热，反而起了一个相反的作用。那么我们寒症呢用热药，热症呢用寒药，这样相互配合才能起的作用。这个方子无论是寒性的还是热性的哮喘都可以用，都可以使用。它是平性的一个药物，明白了，所以我们就可以使用。既然地龙是寒性的，可能很多观众要问了，那寒药医的是热病，热病有哪些呢？其实我们所说的热病是中医概念的概念，它主要是由外感引起的发热性疾病。那么经常我们的感冒发烧这种发热性疾病都属于热病范围之内。所以本身地龙嘛，我们说它就清肺平喘，还可以息风止痉，还可以通经活络，还可以清热利尿。那么对于高热惊厥呀，对于一些这种风湿性关节的红肿热痛啊，对于这个小便的这种频数疼痛，就是我们所说的泌尿系感染性疾病，那么这些也可以使用。那么特别是对于高热惊厥的病人呢，这个传统的也有这个认识。明代有一个道士，他就用地龙治疗高热的惊厥。他用什么地龙和荆芥絮来治疗高热惊厥，就是用地龙和荆芥絮一起捣汁，然后呢治疗高热引起的狂症。由于热症嘛，我们所说大多数热症、狂症都是由于热所致的，所以用于这个热症引起的狂症。那么现在的一些医家呢，也用这个高热呢治疗，就地龙治疗这种高热惊厥症。那么特别配合我们前段时间讲这个全蝎子的时候，那么地龙和蝎子呢，对于高热惊厥呢相互配合，一个是清肝息风，那个呢地龙呢有息风止痉，所以两者合用呢其效更优。所以对于一些高热的，对于一些发热性疾病引起的抽搐啊、惊厥症啊，那么也有很好的这种效果。那如果比如说就碰巧我们家有一只千人榻的白景的这样的地龙哈，就碰巧，然后呢，我可以在我的这个体表有一些生疮的时候，把它研成粉末，用白糖然后搅一搅敷在外面吗？实际上我们用这个外用的时候啊，要一定用活的鲜的。我们用鲜的这个外用的时候呢，做什么呢？我们用这个治疗溃疡，用活地龙加白糖混合捣烂以后呢，叫地龙白糖糊啊，外敷于患侧。实际上这个是很有，地龙本身有清热解毒的作用。白糖我们都知道，白糖是高渗，就是说由于它这个浓度非常高啊，那么它使很多细胞脱水。那么我们如果有感染有什么东西，那么这种坏死的组织或者是感染的这个细菌啊，它本身脱水以后它也死亡了。所以过去我们有一个验方用白糖治疗这种溃疡，那么给贴上，就经久不愈的伤口，我们用白糖给它填敷，然后慢慢退。这民间的验方的时候也起了一个效果。如果我们配合地龙加白糖，那么其效更优啊。其实它不仅治疗这种溃疡就是难治性的溃疡，那么对于单独就是浅表的淋巴管炎。单独大家都知道红肿热痛，腿上下生了一个浅表淋巴管炎，那么红肿热痛，那么用这种方法敷上，它也管用。对于这种下肢的这种血栓性的这种疼痛，浅静脉炎，我们说浅静脉炎，那么引起的是血栓性疼痛，那么敷上以后，它又活血通络嘛，又清热解毒，那么对于局部呢也起到很好的作用。李主任，您研究虫药这么多年了哈，我问一个特别简单的问题，但是也不太好回答，就是活地龙40克大概是多少支啊？活地龙40克，大概得50-60支。我的问题就是，我们上哪儿去找50-60只活地龙呢？所以我们如果是没有鲜活的地龙的话，我们也可以用这种磨粉，就是说我们地龙粉。我们直接把它打粉以后，那么敷在这个创面上，它也能起到这个。也是可以的，是不是？对，这个也行。也是可以的。当然，我们用这种活地龙的时候呢，
它有一个好处，我们直接是取汁，然后直接涂抹，那么其效呢也就更方便一些。明白了。如果我们用这种地龙粉的话，也是可以的。我们用地龙粉，我刚才讲的这个欧洲人用地龙粉治疗这个脱发，他用地龙粉加玫瑰花油治疗脱发。那么我们也可以用地龙粉，然后呢敷在这个创面上。那么对于生肌、对于解毒、消肿，它也有很好的作用。刚才阿姨说了，活地龙还不好找，下了雨之后满街都是，您去捡60条也是需要费很大的功夫的。是不是一些水产市场会有卖渔具的地方？对，这个地方好像是好多地方那个卖，它在鱼饵嘛，它所以它好的地方有。明白了，是。帮大家多问一句哈，用着方便。如果您真想用这个方子，除了这个活地龙以外，还是可以用这个干的，就是我们说到药店去买，买了以后打成粉，然后我们再进行调服以后敷在这个创面上，这都是可以的。明白了，希望大家可以记住哈，希望以后能够帮上您的忙。刚才我们做了一个联想，说带龙字儿的药是不是都跟皇帝有关呢？我们再做一个联想，地龙圆圆滚滚的，那是不是圆圆滚滚的虫子都能平喘呢？这个还真有一点这个意思啊。当然是我们不是说是绝对的，当然是传统的这种中医的这种取类比象上啊，可能会，是不是这些东西这一类的东西都是这种圆圆滚滚的这种软软的呢？可能在这方面呢有一定的这种相关性，但是绝对不是绝对的这个因素。有这样的虫药吗？有啊，我们前段时间讲虫药的时候讲到蜈蚣，大家说蜈蚣是干嘛的呢？有一个我们谈到了解蛇毒，对不对？那么毒蛇咬伤了以后用蜈蚣来解，那么这就讲蜈蚣跟蛇的一个故事。那么有一天呢，蜈蚣在丛林中遇到了丛林中的一条剧毒的蛇，这个蛇一见到蜈蚣掉头就跑。那么刚才蜈蚣能够克蛇嘛，掉头就跑。这蜈蚣一想，你跑什么？我非得追上你不可，然后就玩命的追这个蛇。绕着这个蛇转，你看蛇躯体比较大，蜈蚣多灵活呀，100条腿100足嘛，速度非常快，围绕这蛇把这蛇就转晕了，东南西北都分不清了。这蛇最后是想办法，我不走了，张开嘴我就把你吃了得了，就想把这个蜈蚣给吞下去。这蜈蚣一想，正好是一个机会，它一张开嘴，蜈蚣缩成一团，迅速的就冲到嘴里去，冲过它喉咙。把这个蛇的心脏、把它的肠子都给吃了，然后就从蛇的尾巴里出来了。这个蛇呢，不明不白的就被蜈蚣给折腾死了，就相当于是这个蛇死了，那蜈蚣就非常的骄傲自大，胜利了，说我这个本事太大了，这么剧毒的蛇都被我给吃了。那么有一天呢，他在这个路上碰到了一个虫子。那么这个虫子就非常有意思，就是我们要讲的这个虫子，他碰到了这个虫子，这个虫子就肉乎乎、圆咚咚，看着挺恶心的这么一个虫子。他一看他就生气，就这么一个虫子，我今天就把它当成午餐了，我就把它吃掉。他正要前去吃这个虫子的时候呢，一个小蜈蚣告诉他说：“你千万别吃它，它太毒了，你吃不了它。”这个蜈蚣就说了。我连那么剧毒的蛇我都不怕，那么剧毒的蛇，它那个蛇咬树木就死，咬人和这个动物人和动物都能死，我都能战胜它，我还能怕这么一个小肉乎乎的一个小虫子？骄傲了，他非常骄傲。蜈蚣呢，一看呢就直接挺身板就冲了过去，一看这个小虫子，人家舒展自己的身体，就等待这个蜈蚣冲过来那一瞬间，人家这个头一歪。吐出一口粘液，正好吐到这个蜈蚣身上，蜈蚣当时就有点傻了，一下子就躺到了地上。小虫子怎么能随地吐痰呢？它是一下吐了一口粘液，这个就给粘住了。这蜈蚣想跑的时候，四肢都动不了了。你看100足嘛，它是沾了粘液了，它往哪儿跑啊？没办法跑了。怎么出现了什么局面呢？它跑不动了。结果他没吃成这个虫子，反而被一群蚂蚁拖进了蚂蚁窝里，当成了一顿美美的午餐给吃掉了。所以大家想，这个小虫子还非常有意思啊，它能够战胜这么强大的蜈蚣，比
比它强壮的多的这种蜈蚣，大家都可以猜一猜它这个虫子到底是什么。当然，它有个学名，先提供一个学名啊。啊，不，学名也不提供。您别告诉我，我这人最不喜欢别人提醒我。是什么？你猜得出来是什么虫子吗？我猜不出来。猜不出来，圆圆的、胖胖的，随地吐痰。我确实不知道，但是我猜是不是蚕呢？蚕，就是春蚕到死丝方尽的那个蚕是吗？对。蚕是就是，白胖的那个阶段是吗？对。啊，你觉得呢？那个圆圆的有点像豆虫。豆虫。对。豆虫是什么虫啊？就可肉了那种。啊，就是圆滚滚的毛毛虫是吗？没有毛。没有毛。没听说过。那不会吐什么东西？来。肉连虫。什么东西？有一种那个虫子，黏糊糊的，它一动满地都是粘液。啊，那个叫什么？叫肉连虫，南方叫肉连虫。哦。药名不知道叫什么。不知道，您知道吗？我知道，叫地蚕。那个扯了一挖出来以后呢，它就了一块儿出来，等下也有水。啊，在四川有是不是？湖北就有。湖北有。湖北，南方都有。来，有人啊，可能是那土鳖。土鳖，对。啊，是药材。土鳖前2天好像讲过啊，那边有人举手，就是猜对了送给大家一只是吗？来，您先说。是不是这个什么呀？那个不是地蚕，它是一个，就是猪猪。猪猪。猪猪。就是。大猪猪。不是。毛毛虫吧？毛毛虫。来，我又听到一个让我特别震惊的答案。这个答案，李钟主任你听好了，您觉得是什么？是不是蛆啊？不能再猜了，再猜完了之后，我都不敢打开那个盒子了。我说的是那蚕，就跟那个女孩说的一样哈。啊，就是白色的那个。白的啊，好。我养过蚕。来，掌声感谢一下大家的猜想哈，谢谢各位。难题交给我了，我今天独自面对吧。可以打开看看。啊，就是说蚕啊，然后说这个。蜘蛛啊，我都可以接受，蛆这个事儿我就接受不了。但是我觉得这是我的工作哈。哎呦，这个是即便是干的也，我决定不一个人面对这事儿了。来，您来，戴红围巾的这位，对，你戴旁边的这位，哎，对，好，来吧。有人跟我分享，来，您站到这边哈。我打开了，啊，好，您说话的时候对着麦克风哈。我打开了，然后您的责任是给大家形容是什么状态，什么颜色，什么气味，好吗？好吗？行，可以吧？不是太高了，你弄低着点啊，低点儿。这行吗？行。哎呦，啊，蜗牛吧？蜗牛？怎么瞅着像蜗牛似的呀？拿来看看啊，看看。哎，就是蜗牛吧？大家说是什么？蜗牛。蜗牛。啊。这个就是它那盘。啊，那干了吗？它抽抽了，这是那个盘，这好像就是那里头那壳那个啊。这可能就是蜗牛，大家同意吗？同意哈。这样不管对不对，先送您一只，来，掌声感谢一下哈，谢谢。跟大家说，这肯定不是蜗牛，肯定不是蜗牛。蜗牛外面有一层坚硬的壳。这个没有经过任何处理，这就是原虫。对，干了以后。干了以后，这就是原虫。来吧，李钟主任，告诉我们吧。实际上，这个跟蜗牛呢有相似之处啊，都是长得那个圆红的，只有一个有壳，软软的，一个无壳。那么它是叫做鼻涕虫，老百姓叫鼻涕虫，是吧？大家可能在南方都经常能看到这个，学名叫岩釉，所以就是这么一个东西，啊。
它跟那个长得有点像，胖胖的，对，圆圆的，这个肉嘟嘟的，这个水滑的，所以它身上很多粘液。这两个是一只吗？就是一个品种吗？一个品种，它是这个是一样的。你看那个都是长了2对角，这个是干了以后的，应该是。哦。我从来没有见过，因为我是北方人。对，南方非常多，所以这个药呢，大部分在南方使用。刚才阿姨说湖北有。对，南方很多，那么潮湿地带啊，都有这个东西。那我们就说回到它的功效吧，就鼻涕虫走到哪儿都是白白的一条线，一直在感冒，是不是？对，老是流着鼻涕，你看鼻涕虫嘛。啊。所以我们刚才说的那个粘液，它只有它才能把那粘液能够甩出来。你别的虫子甩不出来，所以小虫子大功效嘛。你看这个虫子虽然难看点、恶心点，但是它保护自己的能力很强。那么其实它的功效呢也很大。它治疗这个哮喘是什么原理呢？它其实也是跟这个它在江南啊民间多用的一种方法。它也本身具有着清热平喘。它本身具有清热平喘。也还可以这个消肿散结，还可以这个治疗这种疝气啊、肿痛啊这一类的，那么都有很好的这个作用。所以江南一带呢多使用它。江南一带有一个有名的验方，叫玉盐丹。玉盐丹里头就是这个盐柚和象贝一起配合，那么盐粉打成粉了以后，那么做成丸，每克呢1.5克，然后吞服，每日2次。那么对于这种咳喘病，那么有很好的效果。有很多医家呢也在这方面做过一些研究，也证明了这个盐柚呢在治疗咳喘性疾病方面呢有一定的作用。这个盐有10条是这样的吗？对，这一条一条的10条。就是干的也是这样的10条。对，10个，就是10个。象贝用9克，所以象贝就是我们说的泽贝母，泽贝母具有着这种平喘、化痰散结的力量，所以加上盐柚一起，那么具有着清热平喘的这个作用。那就是跟刚才的那个治疗哮喘的经验方是一样的，就是用来预防，或者是换句话说，可以让大家这个病情稳定一些。这个就是对于也是对于一些慢性咳喘性疾病，对于一些热症的。热哮的这种病人呢，有一定的治疗作用。这是江南一带的这种民间的验方，来源于民间，大家就是说，江南一带大家一咳喘呢，就常使用的一个配方。是，千百年来前人的总结哈，来自民间的小偏方。对，那想问一下，既然这个地龙还有这个鼻涕虫都能够治疗咳喘，它们有什么样的区别呢？实际上我们想，这个地龙刚才所说的，它地龙和这个鼻涕虫、盐柚都是具有着清热平喘，那么消肿解毒这方面作用。但是呢，这个地龙我们刚才入肝经，偏重于息风止痉，对于这种高热惊厥呢，它有很好的作用。所以我们在临床上，北方临床上，反正我们经常还是以地龙为主，特别是治疗一些咳喘性疾病，像我们常治疗，像我在临床上治疗肺癌的病人，那么我就经常配合于地龙。那么我曾经治疗过一个晚期的一个小细胞肺癌，这个病人就是以咳喘非常重，他来的时候都是端坐呼吸，咳嗽不能平卧，那么咳喘力量非常强，而且面部红，他这个由于这个压迫引起的上腔静脉的这种水肿嘛，那么喘息，胸腔也有积液，喘息不能平卧，你吃饭动一动都喘得不得了。那么我们根据他这个情况呢，调整他的这种脾胃，调整他的我们从肺脾入手去调整，同时呢，在对症方面呢，我们用了地龙，那么它能够清热化痰，因为痰出不来呀。你看这个肺癌的病人咳痰咳不出来，越咳越喘，越喘越咳，那么我用地龙来清热化痰平喘。那这个病人吃完大概1周左右呢，症状缓解，后来能平躺。一个小细胞肺癌最后存活了2年。那其实按正规的、通常的这种我们统计学数据，大致的这种晚期小细胞肺癌超不过半年，所以这个病人生存质量也非常
好，那么生存周期也很好，所以我们在合理的使用一些虫类药物方面呢，那么确实有很好的作用，所以我们常常选用地龙。而盐柚呢，在于解毒消肿方面，它有很好的作用。所以我们对于痔疮、肿痛，它比这个地龙有更好的作用。所以过去也有偏方用4、5个盐柚，然后磨粉治疗痔疮、肿痛。是内服吗？外用的。外敷。所以盐柚呢，而且盐柚这个药因为苦寒性质比较大，它多用于外用。那么内服的病人呢，有人说他长期的内服，特别是对于这个男性来说，如果大量服用盐柚能够导致阳痿。所以就是说，这当然是民间的说法，也有的医家呢通过去证实说没有这个作用，因为最多的病人。有一家这个使用盐柚治疗咳喘病人，用了100多条这种盐柚，也没出现任何问题，只是有点憋气的感觉，没有其他任何副作用。但是在使用盐柚的时候，我们大部分的这个临床医家认为呢，还是偏于外用的为多，而内服的为少。地龙呢，我们内服外用都可以，而且比较平和。盐柚呢，相对来说呢，寒性更大，所以在使用时呢，也要更加多加注意。中医中药的文化可以说是博大精深哈！再次掌声感谢一下李忠主任的分享，谢谢李主任。明天同一时间，北京卫视养生堂，我们不见不散。谢谢大家，谢谢。